原唱杀手林志炫的实力有多强？今天一口气带你看完林志炫的神级现场。第一首翻唱凤凰传奇的《麝香夫人》，要知道这首歌可是零花，苦等了12年才翻红的一首歌。不望山连着山脉山，月光洒下了香水滩。有没有人能告诉我，是苍天对你在呼唤？一座山翻过一条河，走过千山万水，永不寂寞。第二首翻唱席琳迪翁的《梅里开过》，这首歌可以说是林志炫在歌手舞台打得最牛的一次翻身仗。我眺望远方的山峰，这错过头弯的路口，蓦然回首，才发现你在等我，梅里开过。第三首则是翻唱周杰伦的《烟花易冷》，虽说林志炫这版的没有最后的说唱，但却依然击碎了不知多少90后的心。雨纷纷，就